在整个我本身觉得说，整个社会在进步的过程中，我们马来西亚越来越进步，越来越好了。我相信相对人压力就越来越大，所以在整个这个压力越来越大的过程中，人的时间也越来越少。但是说平时你到发廊里面只是去做头发的话，那你花的时间都是在做头发。但我在想说，如果在这个做头发的过程中，同时能够让你减压的话，那它是用最少的时间得到最大的效益。那你可以照顾到你的头皮，同时你又可以让你自己放松。所以转换成平台过后呢，我就觉得说，我就开始 step behind。所以我在想说，以前刚好有学过一个叫水桶原理。那水桶原理里面，很多时候就是那一只最厉害的人，其实并不是贡献整个企业最大的那个价值的人，是最短的那一只。是，但是说，也是在一些学习的过程中学习到说，当你团队里面其实决定你团队里面的速度的人，就是那一个最后的那一个人。对，是的。所以我就在想说，如果能够把这个平台的最后一位都把它推上来，那肯定变不一样。以前我有一个拍档，他跟我说，当有一天你很成功的时候，你更应该要谦虚。所以从那一刻开始，我就觉得说，哎，这个很重要。当你有一个谦虚的心态的时候，你就会不断的去学习。所以见证我们也把这个整个核心价值灌输在我们每个整个团队的每个人的身上，所以见证他们也非常的好学，希望说真的可以用更不一样的整个体验走出来，在这个美发界，然后让客户有一个更不一样的一个体验。然后就在2009年的时候，我们也发现到，就在林伟贤老师的一个课程里面，我们就发现到，哦，原来他中国有一个同学开了300多家，那我们就很好奇说，中国如何用10年来做30年的事情？所以我就报了名，然后那个时候我记得我报名那个课程，差不多要花掉我2万多3万块。那人家都跟我说，你怎么被骗了？你又把一两杆子送给人了。然后他说，你来请我喝酒，我教你就可以了，你不要傻傻给人家骗。那我觉得说是一个投资，如果我不投资2万块，可能我亏本的是20万，可能是200万。所以我就真的飞到杭州去上课，说上课过后就遇到了很多中国的朋友，很多的人脉就在那边。欢迎来到第三季度的上海名人房。本季度我们将通过听故事的方式向名人嘉宾请教， Hair Spa 究竟是怎么样的一种概念呢？为何修个发型也能够享用精油护理，然后达到放松精神的效果呢？因为这就是体验行销的年代，通过感动俘虏大众。今天的名人嘉宾 Derek， 他特别懂得在服务你创造感动，让顾客不惜跨过600米的距离定期光顾。让我们听听 Derek 的创业故事以及如何在服务你感动顾客吧。突出自己，表现自信。 E1 Makeover Studio 作为专业彩妆培训学院，我们的使命是栽培未来的翘楚，迎合市场，领引潮流。E1 Makeover 提倡造型质量，点亮您的自信与魅力。欢迎来到上海名人房，我是主持人 Esther。 今天我们的名人嘉宾就是 Derek。 Hello。是 Derek， 你好。你好。那其实我们之前就有交流的空间嘛。那据我所知，你对于生意和企业是有很明显的一个对比的，对吗？可不可以分享你的概念里面的生意是什么，而企业又是什么呢？其实是这样子的，因为我每天早上，我就习惯早上在运动的时候就要学习。那我每天早上运动的时候，我就会看 YouTube。其实那一句话是从马云的身上学起来的，那就很记，就是牢牢地记住在我的头脑里面，然后就觉得说，他曾经说过，他说，生意是金钱的交换，就是利益的交换，那做企业是社会责任的一个贡献。那我们就在想说，如果因为我本身的性格是属于比较做人的那一种的，那你叫我去赚钱、去收钱、去做 sales， 那个是我最差的一个部分来的。那我本身觉得说，如果你要把企业做大，一定要配合到你自己的性格去做，那会做得比较舒服一点。所以以前你开始去做一些这样的动作的时候，人家就觉得说，哎，你不要傻傻去对人好啊，还是什么这样子的。
但是我觉得说，哎，还是你做得舒服的还是最重要的，不要去理会人家怎么说。对。那又刚好听到这句话的时候，觉得说我根本就不是一个适合做生意的人。那我觉得说，如果不可以做生意，那可不可以把自己做得伟大一点？那你要做伟大的时候，又会给人家怀疑，你说你不要假伟大。那我觉得这个世界上充满的都是非常负面的东西，所以所有人想的东西都很复杂。当特别是我有遇到一些老师的时候，我觉得我太简单了，然后那个老师觉得我这个人太不简单了。因为当复杂的世界遇到一个简单的人，反而他觉得那个人太不简单了。所以在那个过程中，我就觉得说，哎，我立志就说，我们希望可以做一个伟大的事情，就是说可以在做这个工作的时候，又可以帮助到这个社会。所以在这个间中的时候，我们的一直在转换我们的整个生意的模式啊。那其实什么叫做生意，我也不懂。就是说，可能以前就是很简单，做头发就是说，人家说你做美发就是开一家店，然后帮客户服务剪头发就可以拿钱，这样就是完了。然后间中一段时间，我们有经常有沟通，需要有会议。那客户就会问你，你们不是剪头发哪剪刀，还开什么会？他说，你剪头发需要开会的吗？那其实说，在这个转型的整个过程中，我们把很多大企业的一些系统导入进来，然后这也不非常感谢我一个拍档，因为我一个拍档他从26岁的时候，公司已经卖给一个上市公司，然后过后间中遇到一些状况，然后我就邀他进来的时候说，哎，我们能不能一起合作做这个企业？然后他就加入进来。那我本身因为是从技术出身，是从剪头发开始的，所以在这个过程中也慢慢的去学习了很多怎样把生意变成企业化啊，然后剪中就开始做了很多不一样的事情。那其实做生意和做企业有什么不一样呢？那不如我们再具体一点的请教我们的嘉宾，就是 Derek。 那其实你如何把你的发廊做成企业化呢？其实当初是这样子的，当我在开第一家店第二家店的时候呢，那很多在进去发廊的时候的客户都喜欢说，哎，我想要找老板。是 我相信在座很多人都会有这个习惯。对对对，我要找老板。我就算我第一次去那家店，我不认识那家店，说，我就找老板是最安全的嘛。那其实客户要的是一个信心来的，是感觉老板就最高超，对吧？对对对，感觉老板就是最 OK 了。然后那个时候就觉得说，哎，如果每个人都进来找老板，那我就想到身边的这些伙伴们，他们以后也是要结婚生孩子长大 part time， 全部都需要的。那我就说，如果他们继续这样子下去的话，那他们怎样能够成家立业？因为费用一定会跟着上来的嘛。对，肯定。所以我就想说，如果能够把我们整个公司转型变成以品牌为主，那把它变成更企业化，那这个变成一个平台的时候，是真正可以帮助到这些人。那从那个时候，其实以前我们叫做 Hydro Hassan， 是另外一个品牌。那就在2010年，我们就才转名变成是 Hair Story。然后那个时候也有一个想法，希望敢想一点，希望说可以把它变成国际化，那就做了一个 Hair Story International。那当然我们目前还是很稳定的在本地扎根先了。那有一天希望也可以走向外面走出去。所以转换成平台过后呢，我就觉得说，我就开始 step behind。所以我在想说，以前刚好有学过一个叫水桶原理，那水桶原理里面很多时候就是那一只最厉害的人，其实并不是贡献整个企业最大的那个价值的人，反而是最短的那一只。但是说也是在一些学习的过程中学习到说，当你团队里面其实决定你团队里面的速度的人，就是那一个最后的那一个人。对，是的啊。所以我就在想说，如果能够把这个平台的最后一位都把它推上来，那肯定变不一样。那我就有一个科学的方法就来了。我就算如果我一个人贡献 100%， 我要养多五个人，那个时候比如说是五个人，所以我也养多五个人，那我贡献 100%，那五个人可能每个人都只有一个 10% 的贡献，那可能你整个公司是150%。但是如果你可以退下来变成我自己剩50%，但是把每个都变成30%的话，那你公司马上就变成一个200% 了。所以就是综合的力量。所以那个时候就有一个这样的一个转化的过程中，那我就开始退下来，然后在后面推的时候啊，然后再慢慢这样子推的时候，开始我觉得哦，原来他们需要的是资源。因为比如说一辆车从这里要走到哪里，他最需要的是要打油啦、service 啦那些。那觉得说，其实他们从成功，从没成功到要成功的时候，其实也是一样的。那我更希望说，如何复制更多的我出来，就可以让整个企业走得更加的强。
那建中如果再营造更多的人进来，然后在这经过这个整个这个平台的过程中，那他肯定会走得更不一样。那 Derek， 你觉得这样子的一种想法是不是来自于本身是白手起家呢？就因为自己曾经也走过这样子的路，那更希望就是陪着你一起创业的伙伴们，未来也可以跟你拥有同样的一种资源和机会呢？因为我本身觉得说，其实我以前是非常内向的一个人，那你叫我今天这样子跟你讲话，还真的看不出哈，这是要去。就是很不可能的事情来了，明白。但是在建中整个转化的过程中，我觉得连我这么没自信、这么内向的人，都可以做到有一点点的小成就。那我觉得说，其实我看到我的伙伴，年轻的伙伴们，我觉得他们比我更厉害，因为他们在21岁就已经学习了很多不一样的事情。那我是到27岁才真正开始学习。人生的转变才从那个时候才开始的，所以我说，如果我这么笨的人都可以做得不错的话，他们肯定会做得更好，啊，所以就在这样子的过程中，我们觉得说，无形中这个平台就变成帮助了很多人，其实是很多人告诉我们，你们帮了很多的家庭，突然间我觉得我们像一个大人的托儿所，帮很多大家庭照顾很多的小孩子。所以甚至很多的父母，他们有时小孩子会有自己的想法，想要离开的时候，妈妈不给他们离开，他说你不可以离开，他打电话来叫我们，你要想办法留下我的女儿，会有这样的一个过程啊，让我们觉得说，哎，我们做对事情了，是真的帮到社会，让你觉得特别欣慰的一种社会责任，对吗？也就是所谓的企业化了，不是做了赚多少钱，是做了很爽。是，对。那我们今天的名人嘉宾就是那么坦率的一个人哈，在管理上呢，他采取了木桶原则，也就是说，当有很多块高低不一样的板围绕在一起形成一个木桶的时候呢，其实最低的那一块板哦，决定了可以注满多少的水，所以这是他家的管理原则。然而，其实在服务顾客的方面呢，他却采取了不一样的一种思维结构哦，因为其实每逢有顾客走进他们的发廊哈，首先就能够想用到一个精油按摩，对吗？那 hair spa 又是怎么样的一种概念呢？那我本身觉得 hair spa 是这样子，我特别想说的是 hair spa， 因为在整个我本身觉得说，整个社会在进步的过程中，我们马来西亚越来越进步，越来越好了。我相信相对人压力就越来越大，所以在整个这个压力越来越大的过程中，人的时间也越来越少。但是说平时你到发廊里面只是去做头发的话，那你花的时间都是在做头发。但我在想说，如果在这个做头发的过程中，同时能够让你减压的话，那它是用最少的时间得到最大的效益。那你可以照顾到你的头皮，同时你又可以让你自己放松。因为我觉得说，我本身很喜欢按摩。但是我每次去到按摩院，这个我讲了可能会被很多按摩院的老板打，因为我觉得很多时候去到按摩院按头跟肩膀的时候，真的没有我们发廊按得好。那也可能是因为我们非常注重这一块，所以我本身喜欢跑到国外那边去尝试去学习。哎，其实我以前有一段时间我是在台湾的，所以我就看到哎有一些台湾的做得非常非常的好，那我们就把整个这个体验把它 copy 回来，然后把它本土化，因为马来西亚人还是需要用马来西亚的文化去做，对，当然跟国外是不一样的。然后就这个一个过程中，我觉得哎这个 hair spa 是可以帮助到很多的人，然后又可以让人家，因为跟自信是有关系的哦，因为当你在这个照顾头皮的这个过程中，其实我曾经遇到一个uncle， 差不多50多岁的一个好朋友，他说我从以前剪的话剪到现在，我都不懂原来毛囊是要去顾要去养的，因为我们平时比如说我们女生跟男生，我们都注意到是这一块脸，但是我们平时都把这一块做得很好，其实是同一张皮嘛，对，同一张皮，但是我们把这个一直往上提，但是这边一直往下推下来，其实我们老化不只是在脸上，是在整个头皮里面。对，那如果把头皮顾好的话，那以前也有一个说法，就是说你做一次的头皮整，你胜过你做6次的脸。那原来头皮是非常非常的重要啊。那其实我们自己也懂，因为曾经我们有做一些客户，那他们以前整容是没有这么 advanced 的时候，是用开刀的嘛。他本身觉得，哎，原来开刀也是拉头皮，是拉从头皮那边拉上去。那哦，原来年轻是从头皮开始，当然脸也是很重要，因为其实我们也是有做脸的。那本身自己也非常注重自己的脸，我小时候就不注重了，现在老了，老其实比较年长的就需要去照顾一点。我们差不多平辈，我们就不要彼此出卖。我们差不多是18岁左右。那
其实当我们讲到这种体验性行销，当然作为顾客都会觉得哇的一声，但是其实当下顾客会不会有一种感觉，哎，等下买单会不会也很痛呢？其实价位会跟一般的发廊来的有很大的对比吗？其实我们的价位是跟一般的发廊是可能还相对还少了一点点哦，因为我们整个企业最重要的是以价值的提供为主。不好意思，刚才我好像是忘了回答你的问题，因为你有提到一个就是说你的这个一直走进来的那个体验的过程中，那其实在整个体验的过程中，我是参考有一天非常的幸运，就在星巴克里面读了星巴克的一个广告，然后想到原来星巴克就说你在回家的路上，如果不是回家就是往星巴克的路上去走，是，对，那就过后就整个里面就读到很多是跟星巴克跟体验有关系的。所以为什么去到有一些的咖啡店的时候你嗅不到咖啡的味道，但是星巴克你走进去你嗅到星巴克的咖啡的味道，然后你听到那个音乐，你坐的地方拿的杯子的那个触觉，整个五感的体验都不一样。所以我想说，如果每个人非常注重这个体验，我们也希望说，如果当你下班回家的路上不是回家就是往 Hasori 的路上走去的时候，那我们也可以变成美发界的一个星巴克。所以就把整个星巴克的这个概念就把它拉到我们的公司里面，所以在整个里面我们就把它设计成当一个客户进来，特别是第一个感觉，因为我以前本身觉得说我去了一些发廊，那去到一些发廊的时候以前的发廊跟现在可能不一样，以前发廊进去的时候有一种冷漠的对待，就是说你进来请坐，他的脸就是像我这样子硬邦邦的请坐，然后不是请坐是坐，然后要等啊，就是很僵直的感觉。那我觉得说客户进来给钱不应该有这样的一个对待，那其实说每一个客户一开门进来他更希望有一个舒服的感觉。我觉得人的第一个印象非常的重要，就是说你第一个印象看到脸臭臭的我就怕了，那如果第一个印象看到你是笑脸的，至少我的心情舒服一点。那客户来给钱是要给心情舒服，不是要给他的脸变成，我这样讲又在得罪了很多人。那我觉得说从第一个体验客户一进来的时候那一个感觉，到最后客户出去的时候都要让他有一个很不一样的整个体验，那他才会觉得舒服。那其实剪发是必然的，剪技术是必然的事情了，那我觉得整个体验更重要过其他的事情。当我们为客户设计了一个充满着喜悦的体验的时候呢，我觉得如果由 Derek 就是这个创始人他亲自去执行自然是不难的，但是要把这个概念灌输到11家分行每一位员工的身上呢，我觉得这难度就很大了对吗？是可不可以分享一下其实如何能够让整个团队大家都有这样子的一种共识，要把这一块体验行销做得更好呢？其实当初我们有这个想法过后，我们想要把它实现出来的时候，其实开始真的也并不容易的，因为从我觉得所有的东西都从摸索中成长，然后在很多的细节的调整过后呢，我们才有办法把它弄出来。所以在间中我觉得其实不断的培训是非常的重要，但是我们很多时候人是这样子的，我觉得我已经学习够了，我不需要再学习，我觉得我有一些小成就，我就觉得说我已经很够。但是这个也是因为从一句话开始，就是说以前我有一个拍档，他跟我说，当有一天你很成功的时候，你更应该要谦虚。所以从那一刻开始，我就觉得说这个很重要。当你有一个谦虚的心态的时候，你就会不断的去学习。所以渐渐我们也把这个整个核心价值灌输在我们每个整个团队的每个人的身上，所以渐渐他们也非常的好学，希望说真的可以用更不一样的整个体验走出来在这个美发界，然后让客户有一个更不一样的一个体验。所以渐渐每个人都很好奇，希望怎样才能做得更好，怎样可以更加的优化。所以在这整个过程中，我们是差不多每一个月都会定期的去培训一些非常简单的事情，就比如说开门我们都要培训过，那我们怎样去谢谢人都要去全部都要去学习。所以建中当然我觉得非常重要的就是说 follow up the system。 那我本身可能我每天都在想东西，所以时常早上一睡醒就会有东西提醒我，我们有什么做得不够好的，然后我就开始去提醒，那提醒过后我们就开始分布到每一家店里面去发现。所以如果主管们都会发现说我的店有这样的一个问题的时候，那我们就觉得说是时候又再继续
就是 repeat 的培训啊，就是有时说简单的事情重复做就能成功。那我们其实一直在做这很简单的事情，只是我们很坚持的做了这个事情，做了10年，所以一直在复制，一直在repeat 去培训。那慢慢慢慢的，他们也变成一个习惯。所以当他们习惯过后，那你再去进行的时候，其实一点都不难，因为它变成你整个公司的一个习惯，一个文化了。对，是这样子的。所以当已经塑造好这个企业文化，所有新加入的成员自然而然就会对同化被感化，对吗？开始的时候进来可能会有一点不习惯，因为但是他明白为什么要这样子做的时候，他就很愿意去做。因为我觉得说很多人会觉得说，哎，你带的都是90后，因为我亲自特别自己去带一个90后的一班人，我觉得他们非常非常的棒。但是很多时候是我们这些过时的老板，我们属于原始人，就是以前的年代的人。那如果我们没有改变自己的话，我们就会觉得说他们是有问题的人。其实真正有问题的人，我觉得是我们自己，是我自己。所以我就觉得说，其实应该改变的是我自己了，因为现在是进入2019年了，如果我还没有进来这个年代的话，那我就是以前的年代嘛。所以在这一个过程中，我们就跟他们让他们明白为什么我们要为客户提供价值，为什么我们要做一个不一样的一个企业。所以当他们明白的时候，他们就很开心的去做，所以他们一点都不会觉得累，因为我们说有使命不累。哎，最怕是因为你不懂为什么做。所以我觉得80%的时间是要跟他讲为什么，20%就去做，其实就这么简单，然后他们就很愿意很开心的去做了。那其实在整个配合当中就都是正向的，就一个人主导之后，就慢慢一个两个三个都跟上了大队吗？基本上当然人各有志，我觉得说大部分的人进来喜欢这个文化，喜欢这个环境的人，他就会习惯，就会喜欢去做这个有意义的事情。当然我们不可以排斥有一些人是比较有惰性的，那他喜欢在他的舒适圈里面不要成长，那个就可能融入不了，或者是可能他还是在里面，但是可能时间慢慢会冲淡一切，他可能也会变成不一样，可能他的 hot button 还没有被按到，就是说他还没有遇到一些状况，他觉得我就是喜欢这样子，这样子是我的最好了。但是有一天遇到一些状况的时候，他觉得说早知道我就应该跟着你们早一点跑，现在跑不过还好，只是如果离开的时候呢，可能就觉得比较可惜一点了。那因为我们遇到这么多人过后，我们会觉得说，哎呀，什么 pattern 的人我们都看过了，所以有时你不需要跟他讲太多，就大概知道他的思维在想什么东西。所以你基本上就说，我们就像算命师，就可以算到他接下来的日子，他是可以 fall into 怎么样的一个状况里面。说这不懂怎么说，就是说希望这些年轻人真的是要懂得自己，了解自己，然后也希望可以把自己变成更好，这样子。是 ，Larry 一直呢都抱负着一种使命，以及一种希望能够感动更多人的心态，不管是在员工或者是对待顾客，都是同样的一个宗旨哈。那当然，在广告后呢，我们将来听听今天那么讲爱的一位老板哦，其实在他的成功路上，从他从学徒开始一路走过来到今天，他是不是也遇上了非常多爱他的人呢？那这一方面，我们就在广告后为你揭晓。我们广告后再见。回顾40年，商海努力不懈地立足大马，观望世界，推动马来西亚中小型企业发展。趁着40周年在即，这激动的时刻以前，我们希望打开更广阔的受众群，成就美式亦庄。商海联合亚太企业家名人堂，邀请各大领域的成功人士到直播间亲身说法，让观众们零距离吸收楷模们的创新思维，让每一则纪实型的激励故事陪伴大家不做第一却是唯一，扎根21世纪。欢迎再次回到上海名人房，我是主持人 Esther， 我们的嘉宾就是 Larry。 Hello。
是 Darren， 我想大家都特别的好奇，哎，十一家店，就以你 外表看起来就十八岁左右的，就无论如何大家都会好奇，十一家店，你是来自富裕的家庭吗？当初创业的时候是有得到谁人在资金上的援助吗？还是就一步一脚印走到今天呢？哇，其实从当初创业开始，那我其实是说在中学的时候遇到一些同样类似做美发的一些朋友，然后那个时候我中学毕业的时候呢，其实母亲是要我去读书的，那其实非常的反对我在做头发，然后也找了很多的借口说礼拜天你没有得休息啦，种种的。然后过后一段时间，其实我也真的是在 college 里面去学习，那读 account 也读了日本文，然后过后就觉得说可能是说那个时候 IT 的年代，那母亲又把我送到以前兰高义有跟一个在兰高义有跟一个大学合作的，然后我就去读 IT， 我都不懂那个 IT 是读什么东西，因为我本身是从会计的那个上课才开始的，所以建中也骗了妈妈说那边是有鬼的，我又跑回来然后回到过后又是继续上课，一直到我跟妈妈争取说哎，我想 try 读去学头发，她说那你去学，然后你的钱红包钱已经在上课上完了，你已经没有钱了，所以我就去当学徒了。其实我是在我差不多十九岁左右那开始去当学徒，所以当了一年的学徒过后呢，也存了一点点的钱，然后我才开始去学美发了。然后在这个过程中，当然我也进了很多不一样的公司去取经学习，然后也非常的幸运遇到了每一个老板都教了我很多的东西了。然后一直到我24岁的时候，那个时候我记得我是在吉隆坡，那我一个拍档，就是我的前拍档，他就打电话回来说，哎，我们找到一个地点，那我们可以回来创业了。嗯，所以就回到去故乡，就槟城那边创业了。嗯，那我们第一家店是开在一个鸟不生蛋的地方，我们租金才650块而已。那个时候就只懂得是什么是成本概念，完全不懂的，那只懂得说可以省多少就省多少，就选最省的地方，最省的装修，这样子就创业了。然后那个建中其实也是靠着自己在吉隆坡工作那两三年里面存的钱。那其实在吉隆坡工作那一个时候，我觉得非常的过得比较特别一点的。那个时候我也没有钱，那我就自己骑摩托车下来。我记得我每天，以前我是住在17巷的 Section 17，然后每一天坐摩托去到 Maju Junction 或者 KLCC 那边去做工。要多远啊？就骑单车。每一天都45分钟去，45分钟回的。然后在那段时间，我自己因为有读过 account， 我会做 bookkeeping。所以我 bookkeeping 每一个月，比如我会赚多少钱，就是我的 sales， 就是说可能我赚了1500块，然后我每一天要花的东西，我会分几个 column。我会分成说，哦，我要打油的是多少钱，我吃的是多少钱，然后其他是多少钱，所以那个时候我每个月都有 net profit， 都有净赚的，所以我觉得很省，是因为比如说我在吃饭的时候，人家吃的是经济饭，我记得有一段时间我是在 Mid Valley， 人家吃一餐饭是5.3块，在3楼，那我就没有办法，是因为觉得那个对我来讲太贵了，所以我都跑到卡佛里面，每一天都吃炒饭。或者是炒米粉2块钱当我的午餐，那我的早餐我还记得我是吃 jumbo 的 roti 的，就是一个 jumbo 这么长，我可以吃3到4天，然后我可以涂的就是那个水果的那个jam 这样子，所以以前我是这样子省下来，然后也省了差不多一段时间，那才真正回到槟城去创业。那你今天再回想起来当初的这一种 attitude， 有让自己都觉得原来我真的非常的棒，就我在创业之前，我为了实现我的创业之梦，其实我真的愿意就是在每一餐饭能够省多少我都尽量存起来的那一种，有觉得自己特别特别棒吗那一段时月？其实现在想回以前的时候，真的觉得说非常感谢我的母亲，因为我母亲是一个非常省钱的人来的，所以从妈妈的那个教育那一边也让我很 discipline 的去，真的是可以每一天都做到这样的一个点，然后我觉得有一点有非常需要感谢我自己以前可以这样子坚持走过来，不过现在的人绝对不可以这样子说，他说你以前笨是你的事情，我们现在不像你以前这么笨，那我觉得年代都不一样了，因为以前我记得我们买的第一个电话，我的是 StarTech， 那个按了会开的，然后买的是530块，那个是我自己存钱买的，而且还是 second hand 的，而且买了过后它的电池就咚咚还没有用半个小时就已经响了
所以说那一段时间真的是省回来了很多，创业的钱都是用省回来，然后很多东西真的是难得你才会去珍惜，我只是省回来了，所以我会珍惜我所有的一切这样子。那就来到槟城，终于拥有了自己的一家店，之后就很顺利的第二家、第三家一直开着下去吗？那当然并不是啊。那我们开第一家店的时候，我们有说，我们的这家店如果可以吃15粒鸡蛋，就是说一个月30天可以吃一半的鸡蛋，是非常的感恩，非常的开心了。15天不开单都已经要感恩，已经很感恩了。15天有业绩都要感恩。是最坏的打算呢，可能那个时候这样子想。说在那一段时间真的很幸运，可能是因为有一些朋友的照顾，那我们真的从以前到现在都没有吃过鸡蛋，所以非常的开心，就是说一路以来有这么多的好朋友去还有身边的所有人去支持啊。那以前我记得我们减的话是从8块钱开始的，然后每个月就是真的是省吃省穿省吃这样子慢慢累积起来，然后累积了2年过后呢，我们就开始搬去另外一个地方，然后搬去另外一个地方，当然又是遇到同样的身边，我记得那个时候是一个帮我装修的人帮我拉电的，他说你怎么会开在这个地方，一定死的，我说我还没开始你就说我一定会死了。说当初也因为也有一些朋友有交流一些东西，说哎，你每一天晚上睡觉前可以看1-2页的书，特别是要看马格丁的书，所以我特别喜欢马格丁，其实说如果妈妈不让我做美发，那我应该是去学马格丁的。说就这样子，就在那个时候就很多的 idea 进来了，就想什么是 marketing， 什么是市场，市场要什么东西，所以我们就一直尽量在做这市场要的事情，所以真的很顺利搬了到那一家店过后，我们在差不多3个月的时间，我们变成整条街里面最旺的一家店，啊，有做对一些事情。那以前真的是以前我们很喜欢玩一些 branding promotion。所以因为以前政府没有这么严格，以前不会被抓不会被罚款，现在就不可以了，然后就这样子慢慢做了试了很多样的一个方式，然后才能慢慢的转化，把业绩变成好，然后可以让更多人进来。那个时候是还没有在 rebranding 变成是那个 hair story，然后一直到2018年的时候呢，那就也其实是2007年的时候，那就在我的这个过程中，以前我本身是非常内向的嘛，所以就看到那一段时间有一家发廊做得非常的成功，是在槟城的，所以我就看到，哎，那个发廊的老板有参加一个聚会，叫做人脉企业交流会，所以我就自己就说，哎，如果下一次的交流会是几时，我很想自己去参与。那我第一次去参与的时候，哇，他就像一个就是有人在那边分享演讲，演讲完过后就会分小组讨论，然后就自我介绍这样子的。所以我记得那个时候我介绍的时候，有一个朋友，那个朋友去年已经去世了，然后我就说我的公司做小小而已，我真的很内向，我也不敢看人这样子。然后那个朋友就点了我一句，他说每个人出生起来都是从小开始的，难道你一生下来就变老了吗？没有的嘛，所以一定从第一间才能变第二间这样子的。所以那个时候他那一句话就给我一点提示，然后就觉得说是每个都从小开始的。然后第二次的聚会我就被那一个主持人拉住了，那个主持人其实就是我生命的一个贵人，那在我27岁的时候，然后就在这个一个过程中他又把我骗到一个课程里面，那我人生中上的第一个课程，一个课程1800块，在2007年对我来讲是天价，因为我读了整个2年的accounting课程才2000多块嘛，那一个课程2天要用掉我差不多1800块，我觉得非常的贵。然后进入那个课程的时候，我记得我哭得像鬼这样子。那我记得我那个时候有一个朋友，他说你是发神经，你是中邪了吗？为什么你会有这样的感受？因为我觉得说，当在一个课程里面的当中的时候，你真正的投入，你才会体会到，然后你才会有那个感受，你才真的懂得把它用出来。所以就我觉得就那个时候我就也不去理会这么多，然后过后那个3个月的时间是我蜕变的时间来了。其实他每天早上就约我去跑步，然后我记得
我早上他打电话过来给我，他说哎，我们要去跑步了，我就接电话嘛，我说 good morning， 他说早上要有朝气一点，不可以这样子的，他说要 good morning， 所以我每次接到他的电话从五点多六点多打来的时候，我就关着眼睛，我就 good morning， 我醒了，其实我是还是很累的。然后在那一个，我觉得这些都是我小小细节的一个改变的过程中。然后一段时间他又 我又遇到有一个现在的一个其中一个派档，那个时候那个派档是非常的成功的，所以我的那个人就跟我说，你要向Leon 学习，我的派档就是 Leon， 你要向 Leon 学习，你看他一个几百万的大老板，他要帮你倒茶，帮你加食物。所以那个时候我记得我们是在格尼的一个咖啡室里面，那我其实不是不想倒茶，我是很不好意思嘛，我就坐在那边不敢动嘛，然后就看到哇，他帮你倒茶这样子，所以我下一次我就学了，我第二次就轮到我去帮人家倒茶，加最好的就是加鸡腿给别人，自己吃鸡脚就好了。所以我觉得说，从那一个小细节的过程中学习，然后真的就这样子慢慢的在转，然后到三个月过后，我突然间觉得我正能量满满的，然后非常的自信，那开始非常自信的时候，说话就不一样了。因为年轻嘛，27岁又开始变了，觉得很自信，所以我开始说话就比较没有礼貌了。那有一天我就跟他也是同样出来跑步的时候，那我就开始对他比较没有礼貌，因为有自信过后就变成这样子。说那一天的时候呢，他就跟我说，他说我是看着你的优点，看着你的品格，然后来去称赞你。如果我要说你的缺点，就在那一刻突然间说了我十几个缺点出来，我就好像一个放了风的球突然间被插了一针，整个球没有封掉。所以从那一刻开始，我更明确的跟自己说，你有一天真的是做得不错的时候，你更需要谦虚，你千万不可以自大，不可以骄傲。所以这个行为就变成一直从那一刻到现在就一直培养到现在，那也变成我们整个企业的里面的一个核心价值啊。然后就在那个转化的过程中开始变成不一样，那我们再继续去开分店这样子的。然后就是开分店了，陆续去开始爱上课程，所以很多老师就会来打个我们了，说哇，这个就是 potential customer。 所以当然其实在很多课程真的学到很多，也用了很多，我是真的把它活出来的。然后就在2009年的时候，我们也发现到就在林伟贤老师的一个课程里面，我们就发现到哦，原来他中国有一个同学开了300多家。那我们就很好奇说，中国如何用10年来做30年的事情。所以我就报了名，然后那个时候我记得我报名那个课程差不多要花掉我2万多3万块。那人家都跟我说，你怎么被骗了，你又把一两干就送给人了。然后他说，你来请我喝酒，我教你就可以了，你不要傻傻给人家骗。那我觉得说是一个投资，如果我不投资2万块，可能我亏本的是20万，可能是200万。所以我就真的飞到杭州去上课，所以上课过后就遇到了很多中国的朋友，很多的人脉就在那边，所以我自己也很好奇中国怎么做的。所以我就在过后的课程，我又用了一个月的时间，店里面就不理了，如果要倒就让它倒。那我就飞到中国去探讨整个中国，在那边探讨了整个月。然后很幸运的是，我们在武汉的时候，我在火车上，坐在我旁边一个女生，不过我忘记她的脸是怎么样了。然后她就跟我说，整个武汉的一个美发的一个演变的过程，突然间给我看到说，这个不是曾经是马来西亚以前的我们吗？就是当时的我们。所以在那个过程中，她跟我分享说，他们如何整合，如何做，如何变成从一个7家店。到最后变成400家店，那我就从那个看到了未来。所以我就说把这个整个模式就回来槟城，说回来槟城的时候，我就找了2家发廊，我说哎，我想跟你合作。但是他们可能就听不明白，就说变要干呆在干拉吹盖跳这样子哦，说就没有办法合作。所以我才找到我这个派档，就是当初我向他学习倒茶的那个派档，变成我的生意的伙伴。然后我们就同时转名变成 Hair Story， 啊，也是刚才说那个水桶原理的开始，就明白说，如果每个人都来找老板，那我们没有办法做更大，我们一定要退到最后的，啊，然后在那个过程中，就有一次非常我记得非常印象深刻的，就是我在帮一个女客户洗头，然后他们就问说，那你老板是在哪里？我就骗他说，我老板刚好在香港。
那个时候我心里面有一个暗爽，说哇，我做到了，就是做到人家不懂谁是老板了。然后在那个过程我就觉得哎，可能真的是做对事情。然后一直到有两个大品牌的老板来找我，就是我们马来西亚知名美发的产品的品牌的老板来找我，他说我希望你可以当我北马的大使。我说我在台上拿剪刀真的不行的，因为我本身比较擅长在人的这个部分，就是管理的这个部分。那个时候我就拒绝了他，不过他就送我了两句话，给我一个印象非常的深刻，所以也非常感谢他。就是说他说如果马云跟阿里巴巴，阿里巴巴没有马云的话，你听到阿里巴巴这个公司会觉得很奇怪的。如果你不懂 Microsoft 后面是 Bill Gates 的话，他 Microsoft 可能也很难起来。他说一定是要由你一个人是一个灵魂来去把整个品牌拉起来会比较快的。所以从那一刻开始就学习了他这一句话过后，那我就又在抛头露面露出来，然后那个时候是我就比较少我拿剪刀，因为我就是一直在做这后面的系统的布局跟整个发展的开发跟整个营销的这个方法全部。所以这样陆陆续续的，那我们也在2012年我们开了第三间店，然后开了三间店后事情又在发生了，又是发生在一个课程的当中。就一个老师，台湾的老师跟我们说，跟我现在的另外一个拍档说，他说其实你们两个应该结合起来，那一个是擅长在做技术，那我擅长在做管理跟品牌。所以就那个时候我们就觉得说市场是可以整合的，不像以前的美发的人，就是说我剪头发学头发，我不让我的员工看到我的功夫这样子。就以前华人就习惯功夫不留外嘛，然后我们就觉得可以更开放一点，可以整合。然后那个时候我记得是忘了什么 bank 银行跟银行的整合，那说如果银行这么大的企业都可以整合，我们这么小为什么不能合作呢？所以我们就第一次突破了一个整合，然后也召开了记者招待会这样子。是其实有一个目的是想让市场的人明白说我们做美发的人是可以合作的，就创一个先例让之后的人就继续吧。是然后事情又发生了，当每个人都接受说是可以合作的时候，就开始市场又在更乱了。很多人自己去乱，不是说乱整合，就开始也去做整合的动作，然后就其实没有五花八门，各有各是奇招都什么奇招都有，就是说然后就那个时候就觉得说哎，我们做对的事情也做错的事情，但是我觉得没有对跟错。其实教科书就是一本啊，每个人看了之后呢就会诠释不同的动作，这还真的没有对错，因为读者本身必须要有智慧吧。那我想其实在你那么丰富的一个阅历里面，就是这个经历其实真的就白手起家，但是一路上一直很懂得珍惜每一个给你机会给你提拔甚至就是欣赏你认同你的人。那来到今天再看回整个创业的路上，有些什么样的转捩点遇上的人，或者有些什么事情让你还是特别特别印象深刻的，并且可以把这样子的一番话呢为我们创业路上的朋友做一个共勉之哈。我觉得其实我人生中出现了太多句话，然后很多句话都对我非常的感动，所以说如果你认识我的千万不要对我随便说一句，我会很认真的去听，但是我会把你那句话真的是实现下来的，但是当然是好的话，坏的话我就不会去做。然后如果有什么特别的转捩点，那我觉得是间中可能变成太多，到现在觉得说其实是没有什么转捩点，因为觉得说人生就是一个过程，当你在你的企业也好，感情上也好，你生活上也好，你遇到问题的时候，请想象一下三个月过后的你。那如果说你想象三个月过后的你还是跟今天一样，那你可以去死啊，当然我不是说要去死，就是说如果你想象到三个月过后你相信你可以变得更好的时候，你再看回今天，其实根本今天是一个过程而已。当然这是我每次遇到压力的时候我给我自己的一个方法，每次有压力来的时候说现在我想回三个月过后，想去三个月过后，那看回今天，哎，我是用什么方法解决掉今天的问题，那我就继续 fall into 找解决问题的一个方式。但是很多人会停留叫 why 为什么，
他会在那边听，为什么会这样子？为什么天这样对我？为什么我这样不幸的？为什么这样子？其实这些为什么并不能解决问题，所以 why 把它变成 how， 是当你懂得 how 的时候，其实你生命中基本上是没有，可能我还没有遇到更大的挑战，所以因为我一直都走得非常的小心，所以一直都是这样子的过程。我说人生只是很多的 moment， 就像 WeChat 里面的 moment， 你把它记录下来只是一个过程，那你留下的美好的就是好，那你留下不好的就不要记得这么多，因为浪费你头脑里面的这个字这个空间了。对、所以其实换位思考，跳脱在当下的问题，其实下一步就是春天、哦、那今天呢，我们的嘉宾为我们带来的，我想我能够整合的就是说，越成功越谦卑，能力越大使命越大，这就是我们的 Derek。所以呢，非常感谢你今天来到我们的节目，并把你的故事呢就这样子一五一十的为大家给呈现出来。在这个时候呢，也要和大家说，上海名人坊精神，让我们用100则成功故事感动你，请留意我们接下来节目播出时间，在这边和大家说再会喽，拜拜，拜拜。